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又跑出来钓鱼了。今天是我和阿本老师一起，那在闽侯的西园宫上面，这条应该算是第一溪吧。然后这边这个就是阿本老师在路亚，我们也不知道今天能不能录得到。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用小物竿钓上来的巨物长鳍马口鬣。那这个鱼我们今天一共就钓上来2条，一大一小。现在大家看到这条应该算是亚成体吧。那长鳍鬣的话，基本上福建的溪流里面都是有分布的。这是一种比较高度适应溪流环境的鱼啊，它需要高笼养。那它会吃水里面的一些水生无脊椎动物啊，甚至一些比较小的小鱼小虾之类的东西。那我觉得这种鱼它形态特别的好看，而且颜色也特别艳丽啊，尤其是雄鱼。我们来看这条成体的，你就能发现，那这种鱼在性成熟发射之后，它的颜色特别漂亮，身上的亮蓝色和桃红色都非常的艳丽。如果家里搞溪流缸，特别是那种1米以上的大缸长缸的话，就一定是要放长鳍鬣进去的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吻部，那就嘴巴这边，我们非常多的原生鱼啊，一些理科的鱼都有这个结构，叫做锥心。那基本上是繁殖期的雄鱼才会有的，它的本质是皮肤的一种衍生物。那雄鱼会用这个互相打架啊，争夺领地配偶。那如果你养在鱼缸里面打得厉害了，那个鱼会被打得乱七八糟的。好，那这就是今天我们要介绍的第一种，那剩下的下次再说。